睡觉了。啾儿咚！大家好，我是奥特曼。刚刚我看见有2个怪兽跑到这儿来了。这个小朋友已经睡着了，不要把他吵醒，看看怪兽躲到哪里去了。这块没有。大哥，你快看，这桌子上有糖。哎呀，二弟，咱俩一人一个，把它吃了。好啊，好啊。2个怪兽在这吃东西呢。打怪兽的时候声音不能太大，要不然把小朋友该吵醒了。嗨，哈，给你们拖出去。还有你也拖出去，把凳子扶起来。小朋友们千万不要告诉他这里来过怪兽哟。我先走啦，啾。